转弯，来，北海豚不转弯，来，拍摄这里就拍讲的哦。北海豚白转弯啊哦，北海豚白转弯。好，我们喊个白海豚不转弯了。好，预备，来，白海豚不转弯，白海豚不转弯。石化建设要转弯，好来，预备，来，石化建设要转弯。九化建设爱转弯，来来，九化建设。九化建设。九化建设。爱转弯。换个工。又转弯。换个工，给我台湾，换个工，给我台湾。没有讲过，省钱，要叫他坐一坐吗？中兵，各位，中兵应该够了。永清，我把小叶坐。大家辛苦了。应该是。大家好。应该为他把他当 update 了。我今天呢，看他需要什么。来，总统会这个头前，主要是要表达咱国台湾反对石化工业。扩充安尼一个心愿对唔对？二十几年前，台塑要踮宜兰设立六轻的时阵，宜兰县的民众站出来反对六轻。您成功无？我之后我不知道你在那边有访问宜兰乡亲吗？成功啊！乡亲叫许忠富，咱其他所在的人民。来反对石化工的扩张，某一天一定会成功。你讲对不对啊？哦，咱要有信心，会当来拍赢一点。有都传回去，我刚才有想石化工业在台湾，当然有这大财团在咧推上，所以咱要反对六轻也非常辛苦。宜兰县。阮六轻是爱县长亲自来带领，甲王永庆点啊辩论。县长亲自下乡来甲咱民众做说明，安尼的努力，宜兰县阮六轻嘛阮几啊年，第一遍就是1987年的时阵。要去，迄阵啊，但反对以后，伊就转去桃园。但是当蓝定南无做县长的时阵，台塑就想要甲转去。迄阵蓝定南立委，伊个出来反对，然后才不幸六轻煞走去咱分林迄个所在。但是，宜兰县的官民，因为因努力的结果，予宜兰县即马变做台湾生活品质，大家拢真欣羡的所在，嘛是宜兰官民感觉真骄傲的所在。咱知影。石化工业是一个高污染的工业，我想咱今仔日分林这个所在的民众，有亲自切过的时阵哦，这段时间以来更加具体来知影到这个石化工业的这个污染哦，当然咱高雄地区。也是同款，咱彰化市像台化，大家拢嘛知影讲，即个石化工业所造成的即个空气的污染。当然，除了空气的污染以外，还佫有亲像即个水，把咱用真济。哦，伊咧开发的时阵，把咱的土地本来的生态环境。破坏去，本来咱咧种作的，还是讲咱咧饲鹅啊的所在，也拢破坏去。我想，咱的国家的经济，无应该建立伫破坏咱人民、破坏咱生态环境安尼的基础顶头。
我讲石化，因为这个计划是会扩充咱目前石化工业的产能60倍以上。这种的扩充不是咱所爱，咱爱的是一个安全、健康、美丽，后代子子孙孙会当活落的台湾。你讲对唔对？我想过去的经验，同咱讲，既然范玉清会当成功，台南县反对七轻嘛有成功，咱今仔日要来反对国光石化，甲六轻第五期，只要咱努力，咱一定有成功的一天。大家有信心无？咱大家共同努力，共同打拼。我想，咱今仔日游行，主要就是要来表达咱安尼的心声，也要表达咱有安尼的这个决心，也嘛有安尼的一个期待。咱希望咱大家会当伫咱的这个目标顶头，继续共同努力，来迎接咱成功的一天。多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施老师。有关心无？有关心无？会成功未？来，手举者好无？有关心无？有关心无？